个小辈分那个小嘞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零零幺台。男厕总共是女厕吧，跑进去厕所。哇哈，这不男厕所吗？怎么都跑进去了？观众们谁还分男女？男的了，男的尿了，男的不尿了。你男的尿了。男生跑到女厕所，你等一下说非礼了。不讲话了，那还不骂你出去上桌？别去干啥了？别去干啥了？你今儿都不接了？今儿我上你的，哎，我也是有这眼睛。今儿出来，我再看我去，那你们文胆的，容易吗？这个，你说，我没去，没事的，没回去，关哪了？我没，不回去，人家都算就是啊，你不回不去，人家都这回去。这都是那关键都顶的，那你才说你才说，这笑话。哎呀！那个时候你得多想啊！